咱大沈阳老牌烤羊腿又进城了。哎呀，你好，咱6、7个人，做包房还有没？有包房。你点一下菜来。有那个团购300多的，20多道菜，还有羊腿。你咱6、7个人能够吗？能够。里边还带羊腿呢。带羊腿。能唱歌啊？唱歌。不限时吧？不限时。那看这个来。咱还觉得不够啊，咱还有那个烤全羊套餐900多。那是烤全羊啊？对，烤全羊。也能唱歌呗？也能唱歌。我先来烤羊腿的看看吧。900多，哎呀妈呀！上厕所，菜给我上齐了啊！这边是唱歌的，卡了圈 K， 连烤串带炒菜，小食饮品，这家伙全有了啊！大羊腿看咱老大，这边的串真老些，这6个人应该够了。这马上新年了，咱哥几个搁这整点，还真对得起咱这份情谊。走一个小甜玉米汁儿，还挺好喝。哎，头型先给它滋润起来呀！新年了嘛，花甲炒鸡块啊，这菜没吃过，他俩搞一起炒，我尝尝什么味儿。脆的，卡了呢。真有小鲜味啊！它这个菜有点浓油赤酱那味儿，像本帮菜似的，加辣口。大鱿鱼里边是切好的，给你摆上，上边浇的小葱花。好吃啊，蒜香口的啊！里边这小辣椒这蒸香，这烤恰到好处。这20多道菜我都不知道吃啥了。这啥呀？像小丸子似的，土豆球啊！这土豆球哥。蘸个这黄酱呗，芥末的吧？这应该挺下酒。蜂蜜芥末酱这是。新派焦糖牛腰，特色呗，属于。表皮也是脆的，里边是越嚼越嫩，甜口的，还挺香。这肘子皮头一回吃啊，这样式的，梗梗啾啾啊，吃起来很糯。这玩意儿谁能不爱呢？金钱肚啊，你瞅瞅，大崩脆，肉还挺厚实，一把香菜牛肉，小牛肉串里边带汁儿的，必须给它蘸满酱汁儿啊。牛肉是嫩的，酸甜口，这劲儿，这哥几个一聚会，这玩意儿才下酒呀。这是我每回来必点的扇贝肉，这是冷串啊，凉的，不带小芥末味儿的，就吃到嘴里嘎鲜。吃完这红咬牙签了，这羊肉串、鸡腿串咱就不用说了，搂它就完了。这小甜点还是给女士吧，整的是真好看，老爷们没这口福。他家这羊腿炒饭头一回吃，你瞅瞅，真有羊肉啊！羊腿肉真香，这么炒呢能不香才怪。跟新疆的手抓饭不一样，你瞅这个颜色更老抽了，有酱油的香味儿。一般爱吃烤羊腿的都知道他家这玩意儿差不了，这我先不吃了，还有俩人没到呢。蟹柳鱼子土豆泥沙拉，这给你吃吧，我就搂串就行。这好吃，蒜片不能落下，真香啊！等我吃饱了跟你们唱。菜太多了，站起来，这好吃。他家这鱿鱼啊，料老足了，我就喜欢这葱花味儿。大腰子，我这真得意这玩意儿呢。麦霸垫吧完了，要出去唱歌了啊！没有花香啊，没有树高。唱一会儿回来，我继续吃喝，不用转场，就这么快乐。咱这回我看挺够吃，不够咱下回点烤全羊，不挺好吃他家？关键省钱呢，都是中国人，新年快乐 ，peace，好羊啊！